一说到蒙古，我们的第一印象就是草原和成群的牛羊。然而如今的蒙古，河流断流，湖泊干涸，大半的国土就只剩下漫天黄沙，时不时就刮沙尘暴，自己损失惨重就算了，还往邻居家送。比如说，我国去年4月份的沙尘暴，超19个省市被波及，就连平时很难受影响的南方，都好好的吃了一把土。蒙古到底为啥会变成现在这样呢？今天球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蒙古位于亚洲中部，被中国和俄罗斯夹在中间，国土面积约为157万平方公里，人口约348万人。有没有发现，最近这几年，每当3到5月份，我国北方很多地区就会时不时的刮起沙尘暴，甚至有时候沙尘暴规模大到连南方一些地方都会受到一定的影响。说好的植树造林，说好的有沙漠就要被彻底消灭呢？怎么还有沙尘暴？原因很简单，一是我们确实还有很多荒漠地区，另外一个也是沙尘暴的主要由来，就是咱们这些沙子都是北方那个邻居送的。有人就会奇怪，蒙古不是有大片的草原吗？怎么会有沙子？事实上，蒙古不仅有沙子，超76%的土地荒漠化相当严重，而且每年还有2%的增速不断沙化，他们的植被覆盖率连8%都不到。而土地荒漠化导致的结果就是500多条河流干涸断流，400多个湖泊消失。如果从地图上看的话，蒙古只有黄没有绿。不仅如此，蒙古每年还会爆发沙尘暴，影响自己不说，还跑出去污染其他国家的环境。我国就在蒙古送来的沙上吃了不少的苦头。蒙古的荒漠化很严重，76%的国土都是荒漠戈壁，而原因呢，一是它本身就有不少荒漠，毕竟从蒙古的一些省份名字里都带着戈壁，就能看出来。而且蒙古又属于温带大陆性气候，气候炎热干燥，它还有个称号叫蓝天之国，因为一年之中至少有2/3的时间都阳光明媚，而年降水量呢只有250毫米，远远小于当地的蒸发量，降水少的就变成了荒漠，相对多点的还能勉强让牧草存活。当然，蒙古荒漠化会这么严重，人为是主要原因。当初蒙古独立出去以后，作为苏联小弟，蒙古当然是积极朝大哥靠拢，什么改服饰啊、语言等文化上的事，当然也包括经济。比如说，大家都别游牧了，都定点放牧，他们还在本来就干涸的土地上强行种植粮食。另一边呢，因为发现了矿产资源，蒙古又开始挖矿，出口到苏联等其他国家。这些方法有效是有效，蒙古粮食产量提高，经济发展的也不错。但问题是，这一切都是建立在苏联的援助下。后面苏联一垮台，蒙古的经济就开始崩了。因为私有化，蒙古的土地分散的严重，再加上本来就不适合种地，粮食产量真没眼看。另外，卖矿产很容易受国际影响。一旦国际行情不行，矿产卖不了钱，经济增长不了，甚至说停滞了，全国都得喝西北风。而蒙古很穷，全国 GDP 还没内蒙零头多，他们想要发展经济就只有2个选择，要么放羊，要么继续挖矿。而这2个选择呢，无一例外都会对蒙古的环境造成巨大的影响。蒙古的环境会差到这个地步，说是自己作的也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蒙古是个游牧国家，想要生活全都得靠放牧，但是放牧这种靠自然生长的也是有极限的，整个蒙古只能承受不到300万人，牛羊呢只能承受约5000头。为啥这么说啊？因为人多了，吃饭的嘴也多了，那么牛羊自然也要多养。在2019年，蒙古牛羊头数就超过了7000万头，而导致的结果就是草生长的速度还没有牛羊吃得快，而且蒙古养的山羊还会吃草根，导致大片草场都吃成了荒漠。另一边呢，为了能赚钱，蒙古又加大力度挖矿，而挖矿也是很破坏环境的，而环境被破坏又放不了牧，蒙古的牧民就慢慢集中到了城市，尤其是首都乌兰巴托。蒙古超一半的人都聚集在这里，很多人因为太穷，在城市里买不了房，就只能在城市边缘搭个蒙古包。而蒙古的天气一到冬天，最低能低到-20度，这些人想要取暖，就只能燃烧低质量的煤炭，几十万人一起烧，还烧一个冬天。这也使得乌兰巴托成为世界上污染最严重的城市之一， PM2.5 远超平均线100多倍，说它是雾霾之都都不为过。在乌兰巴托，罐装氧气都不是放在药店买，而是和饮料一起买，因为蒙古人喜欢把氧气打进饮料里喝，他们觉得这样就能抵消污染，也算是呼吸到了新鲜空气。我国为了防沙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但蒙古的荒漠化不解决，我们再怎么努力也挡不住蒙古的沙，依旧要受沙尘暴影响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赶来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